朋友们看到没有，在屏幕的正中心，眼力好的朋友已经看到了。朋友们，下了几天暴雨，今天没有下雨，出来钓看看有没有罗氏虾。有很多朋友私信还是粉丝群里面一直在问说，今年为什么不钓罗氏虾？不是不钓，而是年头出去钓了几次没有，然后就没有再去试了。今天来的这个位置也是我去年钓过罗氏虾的地方。现在那个洪水刚过，来试试看有没有。看看，哦，几天的暴雨，洪水还没有完全退。水流太急了，我带过来的铅坠最重是10克了，不知道能不能顶得住，只能在脚下这个位置试试看。这个位置水流稍微没外面那么急。钓罗氏虾正常是用肉类的，但是这边不知道现在洪水刚过有没有，而且今年都没有钓到过，那我就开粉饵，至少能保龟不会空斤，万一没有罗氏虾也会有其他的鱼。还有刚才过来路上就看到这个东西，我现在发出来，你们先看，我开一下饵料。眼力好的朋友，2秒半就能看出来了。朋友们看到没有，在屏幕的正中心，眼力好的朋友已经看到了。哦，这个是翠青，无毒无害的。这个很胆小，它不会伤害人。哦，奇怪啊，它有路不走，它怎么老是要上树啊？很漂亮。这是我最喜欢看的一个品种，无毒，也不会攻击人，也不会伤害人。慢慢下去的，它在那边摆动，好长，好长。对这个品种来说，这样已经好大了。饵料弄好了，钓位就简单的选在这里了，因为只有这个角落水流稍微没那么急。刚刚用这个10克的漂都定不住，后来加了一个2.5克的，勉强定得住。今天用的杆子是中回的太白 4H2.7米的，头顶上都是树，不然这边用3.6米的刚刚好。罗氏虾什么漂都可以，只要有东西浮在水面就可以了，因为它过来就是用拖的，一直拖着走，不像其他鱼。来了，什么东西？哇靠，这么大！我的了，埃及！我的天哪！来！哇！幸好今天是用这一根杆子，可以狂拉硬拽。如果用比较软的杆子，这个头顶上都是树，就比较不好搞了。这个地方无论你中多大的鱼，提竿都没有办法后退，因为那个后面是人家种的树，只有1米多高，扛又不能扛，只能狂拉硬拽，在这边直接搞上来。来了，我的天哪，又是埃及，而且这条还吞钩子，吞了我一个钩子，等一下就3.80米下去。
罗氏虾没有，不会全部是埃及吧？哎呀，越钓越没信心呐、搞什么鬼？来了，哇！怎么又是埃及？天哪！又是吞钩子，钩子都被吞完了。吓唬吓唬！完了完了，可能真的都是埃及了，连别的鱼都没有。以前这里鲫鱼、鲤鱼、扁鱼、白条什么都有。我开始以为白条那窝原来是埃及，完蛋了完蛋了！喂，哎呀，终于不是那个，不是埃及了，罗非。嘿，来！我现在怀疑鲫鱼、白条、翘嘴那些个体比较小的，全部被埃及吃完了。下去，像那些埃及泛滥成灾的地方，都找不到有其他鱼的，最多就是罗非跟清道夫，跟他们共同生存，其他的鱼都被吃光了。来了，小飞侠，直接飞的，巴掌大的，对这根杆子来说的小问题了。哦，有信心啦，不会全部都是埃及的。虽然目标虾还没有出现，但至少不会全部都是埃及。来了，喂！是切线还是？哦，没切线，脱钩了。这条好大，非常大，因为跑掉的鱼每次都是大的，在整个钓鱼界都是这样。没有人说跑掉的那一条矮一点点没关系，都是说哇这条好大。今天钓的是跑掉的那条最大，上个月还跑掉了一条几十斤，哦，都是一直在吹。来了，哦，哇，这么大板鲫，哎呀，哦呀，幸好没有被埃及吃完，我以为你们被埃及吃完了，吓死我了，没有目标虾，也没有本地鱼，太吓人了，幸好，吓唬。来了，哦，这条大，哦，大也是一样，直接飞，直飞了，哎，我这个大利马的线呢、也有倒刺啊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喂！漂没有动啊，中了一只鳖，呼呼！我以为饵料没有了，要换饵。来，哦！那个水流太急，漂摇晃，漂没有动啊，中了一只鳖。哎呀，还要咬我！哇，好凶！哦，这只是毛到了，毛到脖子。哎呀，你幸好是遇到我啊！来，不要咬我哈，钩子给你起掉。哦，太漂亮了，这只比较厚，应该有个4年多，不到1斤的甲鱼要放掉。这个品种就是我常说的那个7两就会开始繁殖，繁殖到1斤，它可以繁殖3年，1斤以上才抓。啊，回去吧。有的朋友是不是要问，怎么没有戴那个草帽？
那个草帽放在那个几百公里之外，我前没多久抓甲鱼的地方忘记带回来。你们别看这个帽子这样啊，几年前买的时候还是新的，现在时候也不早了，肚子也很饿，先看一下渔获。来，看一下渔获。哇，跑了2条，不然收获还不小吧？来，到处来看一下。埃及3条，鲫鱼1条，这条鲫鱼拿好，这2条罗非烤来吃。鲫鱼放掉，希望你不要遇到大的埃及，不然你也被吃了。埃及在我们这边就是有害物种，所以要消灭掉。80，鲫鱼回去吧，本地户口。本来想烤罗非吃，但是算了一下时间，来不及了，因为我今天还要赶过去广东那边。废话不多说了，下一期再见，朋友们。